四月底，关于特斯拉上海车展维权的热度差不多已经过去了，但是这个事情我一直在高度关注。为什么呀？因为我在国内对特斯拉一片叫好，股价飞涨，重型猎鹰火箭不断回收成功的时候，不幸的买了一辆特斯拉。买过之后，网上就出现了关于特斯拉的各种问题，天天都有写，迅速增长。直到上海车展维权事件以后，特斯拉就在各种网站火大了，车毁人亡的太吓人了。特斯拉这三个字在热搜榜上就没下去过。和事件关系不大的网民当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预设一个立场，然后寻找和自己立场相符的消息，一边吃瓜一边发泄，然后演变成两派骂战。可以不负责任的讲话也是互联网存在的价值之一嘛。但是作为这款产品的消费者，舆论上谁输谁赢，谁撒谎了，谁带节奏了，真的不重要。我也更不会给丑态百出的特斯拉中国送奶茶。消费者想知道的只有真相，车有问题赶紧召回，我也不会再购买。没问题的话，我也能安心用车。可惜这么久了，多部门介入，真相似乎仍然遥遥无期。具体了解之后，估计要等一两年吧。现在所有的论据都是双方在自说自话，完全无法让人信服。虽然我自己的车现在没啥问题，但我也不敢保证接下来我的车不会出问题啊。现在我上高速只敢贴着最低速度开，很喜欢的辅助驾驶也不敢用了。很多人直接问你怎么不去维权呀？言下之意应该也有看你崇洋媚外现在打脸了吧。车开出去看人的目光，以前的感觉是诶特斯拉，现在是咦特斯拉，人傻钱多。容我说两句，二三十万的车虽然不算很便宜，但绝不是所谓的有钱人的标准吧。这就是个普通价位的车呀，对于大城市的车主还证明了你省下了花钱买车牌的钱。买车的人可是没有任何优越感，一点也不尊贵呀。不知道这个帽子是怎么扣上去的。一些车主不堪其扰，只能用这种方式自嘲，苦中作乐，是不是能少点加塞的呀？还有直接换车标的，话说这样好像是违规的吧。虽然我不是这方面的专家，但是有了这样的经历，结合最近得到的信息和多方面的观点，我也想了很多关于这家企业以及新能源产业相关的问题。在世界可持续发展的历史趋势下，这个事情的根本问题在哪？从社会发展的角度，这个事件会产生什么影响？还有这里似乎让一个本在未来才会出现的社会权力结构转换的问题提前出现端倪，警醒世人。感觉也是三期才能讲完，第一期是特斯拉的历史，第二期事件当中的具体问题，第三期未来我们面临的更大挑战。后面关于 SpaceX 和虚拟货币还在学习中，接下来边学边讲吧。关于特斯拉，热点已经差不多过去，网上的声音也趋于理性，希望大家能不预设立场的用发展的眼光看待这个问题。当然这种视频肯定也免不了两边挨骂，不过我觉得还是有大部分人想看事件背后的知识和思索，只是不爱发声而已。还有我从查资料写文案到出视频差不多得十几天，这中间造成的信息不及时还请大家包涵。现阶段人类的交通面临三大问题，能源利用率低，道路时间利用率低，以及交通事故问题。解决办法一是电能驱动，二是交通智能化。具体说说吧，电力驱动真的环保吗？很多人会说现在火力发电还是发电的主力。2020年全球发电量中，火电的占比约为 70.5%， 用煤炭石油烧开水推动轮机发电，这样发电同样产生的是碳排量。就算让大街上跑满电动车，我们只是换个地方排碳排污而已。这里我们要考虑一个重要的问题，燃料利用率。燃油车就是将化石燃料里蕴含的化学能转化成动能，由于燃烧不充分以及热耗散的问题，能量并不会百分百转化成汽车的动能。直到现在，将石油精炼成汽油的过程，热效率平均是 85%， 而内燃机在理想转速区间的效率只有 30-40%。 在实际驾驶中，由于还存在怠速、加速、减速等工况，实际车辆燃料利用率可能不足 20%， 也就是燃油车综合能量效率不足 18%。 所以即使石油工业以及内燃机已经发展了近百年，我们依然在交通方面浪费大量的能量。但是当前火电厂集中燃烧效率逐渐超过 60%， 将煤碾成粉末可以非常充分燃烧。我国平均高压输电损耗在 6% 左右，车载电机平均能量转化率在 85% 以上。这个很明显，电机没有发动机的声音，没有声浪，刚停车蹲在电机旁边也不会感觉到热气，这就是能量没有转化成声能和热能的直观表现。从热力发电到汽车行驶，总体的能量利用率在 48%， 大约是汽油车的 2.7 倍。而且现在热电联产电厂的燃料利用率可以达到 90%， 同时火电厂发电份额正在逐年减小，清洁发电的比重正在增加。电动车绝对是环保的选择，如果以后可控核聚变技术真的实现了，那么以后行驶在道路上的汽车无需等待充电时间，道路下面埋上无线充电设备，汽车可以在行驶过程中无线充电。大家肯定都遇到过堵车吧，
5年前我体验过几个月北京京密路的通勤，9点上班，6点半就得起床，7点出发，10公里的路程在公交车上至少要耗2个小时，每过一个红绿灯都长舒一口气。有一个现象，就是明明看到远处绿灯已经亮了，但是等一个接一个的汽车启动传导过来，红灯也亮了，所以堵车的时候刚走2步就又被拦住了。我就在想，如果汽车能用电脑和雷达检测到前车启动就立刻启动，就省去了每一个人反应的时间，所有车子几乎同时起步，在行驶过程中逐渐调整车距，这无疑能让更多的汽车通过红绿灯。2010年，我去了上海的世博会，给我留下最深刻印象的是上汽通用汽车馆，它直接唱响了2030年的上海，道路上已经没有红绿灯了，所有汽车在十字路口穿插而过，没有车子停下来，因为每一辆车都知道其他车辆的行驶速度和位置，可以精确的避开，不会发生危险。大部分汽车上也没有方向盘了，智能汽车达到了自我思考的能力。当前的交通事故95%都是司机操作不当或者反应慢导致的。当完全的智能化在汽车上实现之后，人的误判、懈怠、情绪以及慢慢拍的反应速度都会被计算机的灵敏快捷消除，然后这些安全问题就都消失了。11年前在世博会上看到智能交通的概念，确实让当时的我充满期待。但是那时候 iPhone 4才在同年6月发布，我也是1年以后才知道它的存在。智能化的产品都还是在科幻电影里才存在的，大街上更是几乎没有电动汽车，没有任何迹象显示交通能够智能化。但现在呢，这个预言似乎已经近在咫尺，我们完全有理由相信2030的交通绝对能达到世博会预测的程度。但是有一点不可否认，把整个汽车行业拉上当前这个发展轨道的确实是特斯拉。特斯拉的车标可不是什么网上说的张开双臂的上帝，这是电动机转子和定子横截面的一小部分，表达的意思很简单，就是要做电动车。其实在1900年前后，汽车市场99%都是电动车，汽油车因为噪音、黑烟还有拖拉机式的启动方式一直得不到市场。但是电动车有致命弱点，续航太短，充电慢。当高速公路出现，人们长途旅行需求激增，且汽油车改进之前各种不优雅的问题之后，昂贵且跑不远的电动车完全被淘汰了。虽然电机的能量利用率是内燃机的5倍，但是当时单位质量锂电池的平均能量密度却只有汽油的 4%，也就是电动车要带一个无比笨重的电池。1996年，通用汽车生产出一款高性能的电动汽车 EV1， 曾获得市场和用户的一致好评。但是做空机构和石油公司动用所有舆论力量、产业制裁手段遏制这款产品的生产，最后迫使政府立法以安全性为由叫停了这款汽车的销售。1999年，通用召回所有 EV1， 还被迫将所有 EV1 销毁，传统石油公司容不得这种产品的存在。2003年，特斯拉汽车公司由马丁·艾伯哈德和马克·塔彭宁共同创立，这两个人以前是做电子阅读器的，对电池颇有研究，于是作为极客潜心研究电池以及电机技术。他们发现将更多的小钴酸锂电池串联起来，可以明显的提高电池的能量密度，但要到达500公里以上的续航，可能需要7000多个电池串联，这样串联相关的几千个电池，只要一个出现不均匀放电的情况，就可能导致整体的发热、衰减、失效，甚至燃烧爆炸。锂电池中间有一个隔膜将正负极隔开，一旦电池受热或者破损，隔膜就有可能失效，正负极直接接触，瞬间将所有电能在电池内部放出，就会爆炸。一块手机锂电池爆炸就有可能炸伤你的手，7000个锂电池一起爆炸是什么结果？解决办法就是用计算机精确控制每一个电池的充放电速度，或者让这几千个电池组相互充电，保证电量均匀，同时控制液冷系统精确的给不同区域的电池降温，这就对汽车的电子控制系统有了很高的要求。但是在21世纪，计算机已经有了长足的发展，所以这并不是做不到的，但是要花钱，这俩人没钱没资源，只能找人投资。马斯克作为一个爱冒险的投资商人，在全球的大国都制定了自己的减排目标的大背景下，他认为未来电动车是有市场和政策扶持的，而且这种把成千上万颗电池串联起来，将续航提升到近1000公里的技术确实极具革命性。于是这个马给这两个马投入630万美元，条件是担任公司董事长，拥有事物的最终决定权。特斯拉第一款电动跑车的问世非常不顺利，起初技术不成熟，成本没能压下来，单车制造成本几乎是预售时承诺售价的2倍，涨价赔本销售还引来舆论攻击，由此这家公司包括 SpaceX 患上了成本不低恐惧症。偏偏此时还是2008年，经济危机正是借不到钱的时候，马斯克带着这样的技术四处拉投资，千求万求跑断腿要来了7000万美元，
但是特斯拉的流动资金依然不足，马斯克只得将自己全部身家大约6000万美元投入其中，让特斯拉没有破产。2009年，他期待的政策红利终于来了。在新任总统奥巴马亲自探访了这家公司之后，特斯拉获得了美国能源部4.65亿美元的低息贷款，特斯拉终于可以放开发展了，成本也因为技术改进和规模效应终于压下来了，目标消费者也开始青睐特斯拉的跑车。只是之前高成本高价格是咬牙买车的人被割了。2010年6月，特斯拉在纳斯达克上市，一周之内涨了40%，同年也获得了更多投资，但随着股价上涨，做空特斯拉的金融机构也逐渐增多。这种在产业最前沿的公司，从历史经验上看，失败率是很高的。做空势力和石油公司也发动媒体的力量贬低特斯拉，说这是最不可能成功的公司。但就是在这期间，特斯拉推出了 Model S 豪华型轿车。这款车现在看来表现平平，但是在2012年到2015年里， Model S 的智能化还有电机性能是绝对的爆款。2013年第一季度，特斯拉终于实现盈利，接着就是特斯拉的扩张之路。2015年9月，特斯拉开始交付 Model X。2017年7月，特斯拉开始交付面向大众市场的中型轿车 Model 3。由于售价只有3万多美元，凭借性价比优势， Model 3大获成功。但由于 Model 3零件和电池供应困难，2018年一度陷入产能地狱。在美国，电动车从来没有这么大生产量的需要，上游供应链不完善，特斯拉自己的制造能力也不完善，就此也患上了产能不足恐惧症。为了应对危机，马斯克在佛里蒙特工厂临时新建了一条新的总装生产线。长期的亏损、巨大的投入和交付缓慢，让特斯拉又来到了破产边缘。直到2018年，美国的几个 Model 3总装线终于开始全功率运作，自己的电池工厂也提高了生产率。据说这期间，马斯克有连续3个月一直待在工厂，睡觉就在工厂的睡椅上凑合。但他不是在监督产品质量，而是在催产量。各种努力之后，产量终于催起来了。伴随着 Model 3的大规模量产和交付，特斯拉的收入出现了跨越式增长。到了2018年年底，特斯拉又从死亡线上爬了回来。此时，之前的做空机构大多已经改其意志，向特斯拉投资。2019年 ，SpaceX 的猎鹰重型可回收火箭将特斯拉跑车投向火星，一片欢呼雀跃。但是在我看来，这个产能迅速爬升给特斯拉现在的问题留下阴影。然后特斯拉来到了中国，与政府签订对赌协议，政府给特斯拉年利率仅9%的低息贷款。特斯拉从上海临港以1成价格拿地，但从2023年开始，特斯拉要向政府每年纳税22.3亿元人民币。如果某一年达不成这一条件，则必须归还土地。特斯拉未来5年还要在上海工厂投入人民币140.8亿元的资本支出。我们为什么要引进特斯拉？给予了优厚的条件，还允许特斯拉可以在没有任何中资企业持股合资的情况下独自建厂。两方面原因，首先拉拢美国的科技势力。从美国大选中可以看出，东西海岸的科技、金融等高收入、高学历人群与中部地区的普通人群利益脱节。毕竟资本没有祖国，我们抓住美国的科技势力，可以对抗美国民间的保守反华势力，同时展现开放姿态，创造更有利的国际环境。第二，金山银山不如绿水青山。同时，我国没有足够的油田，是个缺油的国家，所以我们也需要加大新能源车在国内的比重。但是，让自己的电动车企从零开始发展，效果太慢。补贴给了很多，但是车企产业链和技术都没有。想造电动车，但没有纯电供应商或者产能不足；供应商想发展，却没有相应的车企作为市场。更重要的是，没有相应的人才。如此一来，陷入发展的死循环，导致发展缓慢。引入特斯拉就是为了凭空出现这样的市场，让供应商先发展起来，盘活整个产业。就像之前引入苹果，养活并锻炼了中国的智能手机制造商和零部件供应商，锻炼了相关产业的人才，才有了现在国产手机崛起的条件。2019年前我用的确实是 iPhone， 现在换成了性价比更高的 Mate 系列。因为华为分享功能的便利，我的笔记本和平板也都是华为的。中国创造的品质提高了，消费者自然会用钱投票。刻意的抵制或吹捧只会恶化商业环境，阻碍国家的健康发展。在电动智能交通领域，我们同样需要这样的企业带领中国的整个产业发展。现在仅仅 Model 3的生产就涉及上百个中国的供应商。在特斯拉承诺了零件国产化之后，巨大的销量带来的是整个新能源以及智能化汽车产业的成熟。现在特斯拉的国产化率已经达到90%，这个带动作用已经显现。我国优秀的新能源车企已经出现且受到消费者青睐，华为的自动驾驶解决方案完全不输特斯拉。
三个激光雷达和强大的算力，现在看确实强过了当前为了节省成本只用摄像头感知环境的特斯拉 FSD。 不过特斯拉同样也在测试高级的 Beta 10版本的自动驾驶软件，未来可以随时更新到每一台车上。反正遍地开花而不是一家独大，正是我们需要的效果。传统石油势力再也无法抑制交通电动化的趋势，健康可持续发展不再是口号，汽车产业的这一改变，特斯拉有着无可替代的作用。还有一点，2014年特斯拉免费公开自己的所有专利，一共380项，随后出现了全世界包括中国的电动新势力的崛起。一个唯利是图的资本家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他明白自己一家车企的产能完全不足以让社会在基础设施方面专门为他做出改变，他希望的是让更多力量加入进来，逼迫社会向电力驱动时代进化，这样自己才能获得更长远的发展，赚更多钱。但他不怕这样做会让竞争者将自己的市场蚕食殆尽吗？2013年的马斯克和特斯拉的高管似乎已经预测到了未来几年特斯拉的销量，每一台行驶的特斯拉都会为企业生产可供学习的数据，而自己已经获得了先发优势。当其他厂家出现时，自己的数据积累已经和他们拉开数量级的差距，将来自己主打的是智能化。此时的特斯拉已经自负地认为在数据积累和交通机器学习领域无人能敌，根据积累的数据改进的能力可以通过系统升级让每一辆特斯拉同步更新。此时这家公司更像是一家互联网公司，汽车已经成为一个移动终端平台。其实我自己作为一个科技发烧友的消费者，几个月前就是奔着自动驾驶去选车的。全世界过百万辆特斯拉积累了超过40亿公里的数据，而其他所有同样思路的竞品包括谷歌、百度积累了里程数才破1000万公里级别的门槛。而且不仅是数据，身边的变化就能看到，就连我所在的这个没有牌照限制的西北城市里，站在我租的公寓窗户旁边5分钟，下面的道路在非高峰期差不多能开过去3到5辆特斯拉，小区的停车场也是隔几个车位就有一辆。在当时除了降价还没啥负面消息，没听说过刹车失灵，也没有华为智能驾驶解决方案的时候，你们觉得我会怎么选择？对于这家公司来说，现在工作的重心就是努力降成本，努力增产量，甚至在销售方面采取只能在官网上下单的模式，价格统一透明，去掉了一切中间商赚差价的可能，也不给任何车评自媒体广告商投钱。至少我没有接到任何特斯拉的邀约，也没听过其他 UP 主有接到过的，这么看似乎确实是一股清流啊。但是这一切真的就像表面上看到的这般美好吗？任何一个事物都会经历起步、上升、平稳、衰退的过程，如果不做任何改变的话，这个起步和增长有多快，停滞和衰退就有多快。其实我在订车之前也有顾虑，知道这家公司正在不顾一切的增加产量，但是速度和质量从客观经验来讲确实是不可兼得的。去年网上就随处可见这家车企品控方面大大小小的问题，在这个集成了如此多复杂技术和细小工艺的产品上，粗糙的甚至可以说是随性的装配真的只在外观上出问题了吗？只是当看到这个极其流线的车身，确实让我想起了水滴的光滑感，美感抹掉了那最后一丝的顾虑。其实现在细细想来，在这些光鲜亮丽前途似锦的外表下，其实是隐藏着危机的。现有的维权现象只是这一新科技发展副作用的开始，背后可能是对未来实际统治权的争夺。这个特斯拉事件可以让人们警醒的可不止一个产品一个企业的品质问题，这个该如何理解，下期说吧，应该很快，因为文案和录音都已经完成了，就剩下剪辑画面了。